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怎么是猪妈妈呀？姐姐，不要吃我好不好？我已经1天没有吃东西了，肚子好饿呀！求求你不要吃我好不好？你1天都没有吃东西啦？是的，姐姐。看里面是什么，让你吃。眼珠糖，让你吃一口吧。你怎么一下子就给吃完了，猪妈妈？姐姐，我1天都没有吃饭，我实在是太饿了，肚子一直咕咕叫呢。你怎么不吃饭呢？你没有做饭吗？家里没有菜了，我没有做饭，你再让我吃一口吧，姐姐。好吧，再让你吃一口。你怎么一下子就给吃完了？你是不是太饿了呀？是的，姐姐，我都1天没有吃东西了。你看蓝色是什么？再让你吃一口。哇塞，是巧克力哎 ，Kitty 猫巧克力。哇塞，好吃吗，猪妈妈？浓浓的巧克力味，太好吃啦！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奶瓶爆浆软糖。姐姐，我的肚子还是好饿呀！你还饿呀？好吧，这个再让你吃了吧。你这么快就给吃完了，你是不是太饿了呀？是的，姐姐。好吧，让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小鸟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。彩虹棒棒糖。